马上就是中秋节了，餐桌上别总是做清蒸鱼了，像我这样把鲈鱼用开水烫一烫，出锅就是大人小孩都爱吃的人间美味。首先准备9块1斤的鲈鱼，在两面改上花刀，方便成熟入味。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而言就是最大的鼓励和支持。今天的视频就辛苦您帮忙点个免费的小红心鼓励鼓励吧，非常的感谢您。切好后淋上开水烫一下表皮，这是鲈鱼肉质鲜嫩不腥的关键，搭配上嫩豆腐增加口感。有条件的下入2个鸡蛋，淋上少许料酒，半勺生抽入个底味，水开上锅大火蒸6分钟，出锅撒上葱花增香。这样做的酱椒鲈鱼酱香浓郁，微微辣，好吃又下饭。还没有吃过的可以安排起来尝尝。